家好，我是毒妹子，欢迎收看看了会上瘾的影视有毒电影人间喜剧。在众多期盼声中，终于就要和大家见面了。本次男主有艾伦独挑大梁，大家对艾伦肯定是很熟悉的了。开心麻花队成员，此前与沈腾一起合作过多部大火电影，但都是给沈腾作配。许多网友都在传，开心麻花团队离开了沈腾就不行了，如出一辙的戏路已经给观众带来了审美疲劳。不过此前艾伦与玛丽合作的羞羞的铁拳收视率也是可观的，此次是艾伦继羞羞的铁拳之后又一次独挑大梁。大家觉得艾伦能成为下一个沈腾吗？本次电影女主角王志在《夏洛特烦恼》里大放光彩，营造了性感魅力的女神形象，给观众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此次在本部电影里与艾伦饰演了一对平凡的夫妻，男主角普通是一个电台的情感小主播，每个月挣着少得可怜工资的穷屌丝，而女主角米莉是一个每天为了柴米油盐精打细算的过日子的女人。在一次普通好几个月没有发工资的情况下，米莉终于爆发了，跑去公司大闹一场，引发了矛盾的开端。普通成天因为缺钱而苦大仇深，老婆被气跑了，生活把我抛弃了，都逼我是不？一记响亮的酒瓶子给你安排上，还逼我不？还逼我不？紧接着机缘巧合之下认识了一个不着调的穷逼富二代，二人正在谋划干一番惊天地泣鬼神的大事业的时候，老婆突然又回来了，雌雄双煞终于合体了。这个富二代为了弄到钱，与普通夫妇策划了一起假的绑架案。普通夫妇化身雌雄大盗，假装绑架富二代杨小伟，去向杨小伟的爸爸要钱。结果杨小伟的老子早就见怪不怪，实在太了解自己能扶不上墙的儿子，就对普通夫妇说，请继续打吧，受累了。你说这对坑爹的儿子和坑儿子的爹绝了也是。紧接着由于认识了这个富二代，普通意外卷入了一场巨大的阴谋里，各种奇葩人物轮番登场，被黑帮大佬双面夹击，穷追猛打，按在地上就是一顿毒打，原因就是说了一个屌字。 What？ 这是什么骚操作？普通虽然是个看似不起眼的小人物，但是他的主角光环还是给他安排了一个可以牵动大人物命运的身份。最后就是他的老婆加上穷逼富二代兄弟帮助他，一路跌跌撞撞成功逆袭，奔上了小康生活。三人一路上发生的事人人爆笑连连，详情请走进电影院观看本部电影哦。今天节目就到这儿，谢谢观看看了会上瘾的影视有毒，欢迎关注影视有毒，毒妹子会给你们解说或盘点更多精彩节目。